送，那雨後的冷熱，昨日也一樣濃。寂寥茫然的風，情懷仍未凍，讓昨天悠悠思憶心中舞動。王岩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了，一点都没变。你最近好吗？还好。不是这谁呀？吃不吃饭呢？赶紧走得了，快点。已感覺原來沉痛，讓雨的水點輕輕沾濕我夢。太陽彷彿了解我沉默。这是谁呀？那就是我跟你说那个。哈哈，就是你跟我说那个穷逼，天天带你吃炸鸡。大牛！哎我操！来，看着没？这就是我们男人一生的梦想。兰博基尼，X 帅。来，跟紧，走走。看着1、2、3。太帅了，上了啊！哎，我来一张。哎呦，吃饭去了。太新的炸鸡了。一会儿再吃啥？走。媳妇儿，跟我，看见没？天天你得吃西餐，跟他，你得天天吃炸鸡，没毛病。我收去吧。吃完了吗？吃完了。服务员，买单。你好，先生，单已经买完了。你买单？没有啊，谁买单了？我们老板说了，以后只要这位女士来我们餐厅用餐，全部免单。不是，那为啥呀？具体的我也不太知道，老板交代的。哦，对了，女士，我们老板还赠送了你一道菜，我去给你拿一下。这道菜的名字叫做回忆，慢用。不要抱怨他给你的东西不够好，有可能当时那是他的全部。老板，炸鸡还有没？大份还是小份啊？那个大份多少钱？56啊。给我来个大份的。要什么味的？那个甜辣。将爱情肆无忌惮的挥霍，心都碎了，还要计较些什么？无论你想要什么，都让你带走。如果你觉得自由是快乐，还是快乐？媳妇儿，老公你来啦？真的，来炸鸡。进来，你进来。别的了，不用美容的，来吧。你等我吃啊。好，你吃了吗？我吃好了，不吃，我都吃完了，吃吧。冰吧。太多的借口，太多的理由，为了爱情，我也背叛了所有。如果你想留什么？如果你觉得自由是快乐，
还是发了喝了陈酒的差错，又何必在乎别人怎么看怎么说？太多的借口，太多的理由，别再问我难过时候怎么过，或许会好好的活，或许会消失